在场的有原住民，我要呼吁原住民，这个汉的朋友们都叫我们原住民了，尤其我太太那一组，不要再叫汉的不，不是屁的声音，是很不好的，我们要改过来。那白浪这个，白浪是因为这个以前的刚来的汉人，第一波的汉人来的时候，在西部做这个做鹿皮啊，做很多生意的，跟原住民接触的呢，看到第二波的汉人要来的时候，跟原住民说，那个来的都是白浪，后面来的是白浪，所以我们以为是白浪族，那我们就说哦，他们是白浪，这是朋友，他们是白浪，所以也没有什么怪异，就是也是汉人叫我们讲的，他白浪，所以这个。把这个故事讲给王明辉听了以后呢，王明辉就写了一首歌叫《不要学白浪》。不要学白浪说谎骗自己，这片大地从来不是世人的财产，金碧辉煌的岛上住着小脑袋，他们的钱很多心很窄。不要学白浪吸别人的血，斗志坚强，你争我夺，谁也不服谁。他们栽在别人的身上向前闯，做尽了坏事还假装很善良。总有一天你要自己去流浪，穷人家的孩子一样会长大，只是瘦一点，哎呀，不多没关系。活着像流浪人，别怕他们笑。巴里巴里巴里嘎里，帮来啊帮去，哎呀巴里吉玛。这段是比不出的。你要知道，生命的本质是孤独。有良心的人一定会活得很幸福。这个世界叫人失望，留不下梦想时。你就抬头看看那遥远的故乡。这个世界很多的东西你不必知道，这个世界很多的东西你可以不要，不够你贪心，但足够你所需。活着像流浪人，别怕他们笑。漂流不是越漂流，那火越旺的。